不打了 TKO，TKO，广东16岁咏春拳传人傅涵参赛，重拳 KO 韩国女天才，吓得韩国人赶紧扔出毛巾投降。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世界比武大会走进韩国首尔站的现场。好，我们注意看左边选手穿着灰色小背心的，便是来自于我们中国广东佛山。
比张志磊还高的中国巨人拳王，1分钟干趴美国拳王3次，彻底看呆全场老外。好，各位新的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呢是为您带来一场超重磅级别的中美对局。没有错啊，这场超重磅级，也就是说双方选手的体型呢都很硕大，尤其是眼前的这一名选手，你看他的面相啊，就好像这个原始人一样。没有错，他就是人送外号泰山的董建军，身高2.23米啊，是我们中国目前为止长得最高的选手。张志磊大家肯定不陌生了啊，他比张志磊还要高上1头还要多。好，这场比赛他的对手就是眼前的这个小子啊，一脸凶神恶煞的美国拳王艾利克斯。好，这个家伙呢很瞧不起我们中国人啊，他曾在媒体面前表示，我听说中国人连饭都吃不起啊，那他们肯定都瘦得不成样子。我估计中国人的身高可能超过1.6米都很难，可能还不如日本人。但是今天我们董建军啊站在他面前之后，把这个艾利克斯吓到了直眼儿。对方已经是呆了，但是没过多久，对方艾利克斯就表示，我不管你长得多高，只要你是中国人，那你就只配被我踩在脚底下。好，我们的董建军他很生气啊，所以说这场比赛的话，来看一下董建军大战美国拳王艾利克斯，这场比赛会有怎样的一个精彩的表现。好，双方站在一处，对手甚至要这个抬头瞅我们，包括现场的裁判都需要这个抬起自己的脑袋。董建军站在他的面前，就好像一座大山一样。好，这场比赛的举办地点就是在美国啊，美国的洛杉矶啊，这个地方很出名啊，拍了很多的电影。好，赛特4回合的赛制，每回合3分钟的时间。由于是超重磅级别，所以说这个回合数呢是比较少。董建军的臂展啊，已经超过2.6米了啊，很恐怖。You don't want to stand at that point where Taishan can get all the leverage on his shots. Well, he talked a lot in our fighter meeting that watching tape he saw of Taishan, he felt like he opens up. He wanted to work his body. 这个艾利克斯根本进不来，因为这个董建军的臂展啊不允许他过来打自己，这就是身高上的优势。One of the things you have when you have a guy, especially who has that MMA, Muay Thai background like Taishan has, is teach you to learn how to throw a correct punch. Yeah, you know, he's got to get his balance right. And his stance was really good considering he comes back from that Muay Thai background where you stand a little bit different, where you have to worry about kicks and you have to give kicks. Taishan looks pretty comfortable in that boxing stance right now. 原本以为董建军会很笨啊，但是现在看起来他的这个连贯性也是很好。而且他的移动速度也还是很稳定。连续的点刺，光是打这个前手的点刺啊，对方艾利克斯就没有办法去应对。哦呦，什么情况？这个好像都没有打到对手啊！对方怎么就跪在了地上？1分钟的时间。对方的艾利克斯现在连打到我们啊都是一个难题，我这个根本打不着啊。To hit him, you got to get in his wheelhouse, and
it's also hard to reach him when you do get close because at 6'3", Rothman is 好，最后的半分钟。 9 inches shorter than his Tyshawn. 哦呦，呵呵前手点刺，终于是点到了对手。好，一回合有2次击倒，而且这一次还是个10秒。 Seconds left in the round. 好，没有错，比赛第1回合已经结束，还是非常的精彩。董建军也是拿出了非常令人感到变态的这个压制力，对方完全没有办法应对。这种情况，纵使你把拳王泰森带到现场，他也没法应对，哪怕是刘易斯，他只能干挺着。 有人说这个张志磊和董建军啊，谁的实力更强啊？曾经有人私信问我但这个问题的话是可以研究一下啊，因为2个人本身啊，他的年龄差距是很大。如果非要打成一场，我个人还是比较看好这个张志磊多一点。那当然，董建军的实力也摆在这里也很强。因为这个董建军呢，身高是过于高了啊，所以说他打不了太长的比赛，也就是5回合差不多。而张志磊平时打的比赛呢，都是一些10回合、8回合或者12回合的一些个比赛啊，都很长。所以说如果真要打的话，那可能张志磊挺过了这个3回合之后啊，可能董建军就不行了。好，让我们看一下第2回合双方选手的表现。 able to actually take him off his feet. There's a stiff right hand, Tyshawn. Tyshawn just missed with a couple of right hands this round, but he's coming out thinking a little bit more offensively. Let's see if Rothman can. 虽然说董建军呢有着一个绝对的优势，但是打的还是很谨慎。哦呦，这是推翻了对手。对方啊这个腿很软。 不像个男人，观众朋友们。有声音换拳。哦呦，什么情况？再一次读秒，我们看一下。 好，但是这个家伙选择坚持，前手点刺打得很准。哦呦，又一次，对方还不认输。哦呦，要小心，要小心疯狗咬人，狗急了要跳墙。 要小心，董建军要稳住。哦呦，漂亮，又一次。哦呦，这个艾利克斯啊，观众朋友们不得不说啊，他还挺抗揍。好，还有最后的1分钟，对方还是不服。哦，这才打到太阳穴了。我们看一下，裁判终止了对局。 没有错，本场比赛让我们恭喜我们中国的超级巨人拳王董建军战胜了眼前的艾利克斯。我的妈呀，这个比赛太精彩了，酣畅淋漓。对方的艾利克斯很猖獗，然而被董建军的重拳啊，今天也是狠狠的教训了一番啊，确实太解气了。而且很多人在赛前担心啊，说董建军这么高，他的底盘会不会很不稳啊？这个打起拳来会不会这个晃晃悠悠的？ 然而，观众朋友们啊，这些担心都是多余的，让我们恭喜董建军。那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了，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中国选手一出场，全场的老外都惊呆了，各大知名频道、各大媒体都抢着来转播这一场比赛，因为这是第一次有身高2.2米的中国巨人来挑战美国拳坛。曾经在美国篮球界有一个东方巨人姚明打出了名气，让老美知道了中国人一样可以制霸 NBA。如今又来了一位神秘的中国巨人，向美国拳坛发起冲击。我们看视频当中这个身材魁梧的巨人，他就是董建军，身高2.23米，臂展2.19米，绰号
泰山。听说董建军的到来，美国的各界名流大咖、世界级拳王都前来观赛，都想亲眼目睹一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到底有怎样的本领。我们再看视频当中，现在的老外就是董建军本场比赛的对手艾利克斯，身高1.93米，臂展1.95米。这个艾利克斯可谓是信心满满，因为他相当的瞧不起我们中国人，还在公开的场合羞辱我们中国人是瘦弱的猴子。无论长得有多高啊，在他的面前都是不堪一击的东亚病夫。所以说本场比赛他是主动申请来做董建军的对手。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董建军到底有怎样的本领。好，费特比赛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啊，在身形上的差距，这可不是一丁半点儿啊！董建军高了对方啊，将近30公分。其实董建军最开始呢，他还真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但是后来他发现啊，自己对传统武术啊，对这种搏击啊更感兴趣。所以他便自学了我们中国的传统武术啊，包括散打，包括像韩国的跆拳道，他也学过。美国选手艾利克斯，他嘴巴非常的硬，但身体啊，我们看非常诚实。比赛刚一开始呢，他把这个距离啊把控得很远啊，打得很猥琐，很谨慎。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一个身高2.2米的东方巨人啊，站在任何一个人的面前，我相信，都会被这种气场所吓倒。好漂亮，打晃了，简简单单的一个前手，对方刚刚这个眼神啊，已经有点迷离了。董建军他是居高临下，打得很舒服。好，倒了。但这一下应该是董建军啊把对方给压倒啊，并不是击倒，没有给到读秒。哎，干什么？观众朋友们，他把比赛要打成这个综合格斗吗？他想摔董建军，有点意思。其实我们别看董建军啊长得这么高，但实际上仔细观察他的步伐呀非常灵活。当然了，这要归功于他曾经的篮球训练，因为篮球运动员的脚步和步伐都是非常的花哨啊，跑得也都很快。哦呦，前手倒了，很清晰，这绝对是一个读秒。好，现场裁判也完全没有包庇对方。哇，只是一个前手，观众朋友们，轻轻的那么一点啊，那么一动，对方就倒了。我甚至感觉刚刚董建军啊，可能发力还不到30%啊，还不到3成的力，可见董建军的力气有多么的恐怖。我真的无法想象，如果董建军一会儿啊全力打出一拳，会是怎样的感觉。你看，很轻的啊，轻轻的一拳。而且刚刚这一拳也很快啊，的确是不好防。好，观众朋友们，第二回合已经开始。我们来看一下艾利克斯，美国选手会不会改变战术？能感觉到他是想往里冲，好像打内围。哦呦，轻轻一碰，哈哈，轻轻一碰啊，又得了，什么情况？你要困了你就回家睡觉去啊，这个找老婆孩子睡觉去啊，别在这块打拳了。这个美国选手艾利克斯啊，我严重怀疑他学习过日本的空手道，这拳法来也空空，去也空空啊，打得很凶，就是打不着人。哎，什么情况？我们这个谈笑间啊，他又倒了。你看，把这家伙累的满身都是汗水。
漂亮，前手又打慌了，又倒了，又倒了。哦，但这一下裁判没有给到读秒，也算是照顾对方一下。现在美国的埃里克斯啊，他已经是完全失控了啊！他知道自己呢可能在技术上打技术啊绝对打不过了，所以说便背水一战，玩了命的啊，大力摆拳，哎呦倒了！这一下裁判你还怎么包庇？比赛结束，比赛结束了，观众朋友们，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他今天让我们见识到了他的风采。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精彩回放，看一下董建军这一拳啊到底怎么回事。啊，就是前手啊！这场比赛董建军的后手拳啊还几乎没打。要身材有身材，要技术有技术，观众朋友们，这简直就是无敌了！有一个我们中国人的骄傲，黄种人的骄傲。好，恭喜董建军，同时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无耻的韩国选手在和我国选手奥尔格勒掰手腕时，在已经输的情况下还恶意打人，这一幕让无数中国观众感到愤怒。虽然说规则允许，但下这么重的手明显是故意而为之。在结束之后，奥尔格勒露出了不可置信的表情，但他始终压制着心中的怒火，没有当众发飙。当时我很生气，我一直压着火，到现在我还是压着火，不跟他闹。这个行为龌龊的男子名叫全亚律，在接受采访时，他竟然公开表态，输赢他根本不在乎，他的目的就是要打中国选手，无论对方是谁。看着对方在得逞之后露出了得意洋洋的表情，双方团队不欢而散，各自回去为接下来的实战做准备。而韩国棒子的队友还在为他刚刚龌龊的行为沾沾自喜。而我们中国选手在车上也表现出了强烈的不满，真的是没有想到，竟然让韩国人给欺负了。这换成我去，多瞎！整个我们中国队都觉得很过分，就是太不礼貌了。双方团队到达了实战场地，各自准备接下来的实战对决。而为了使第一场比赛能够顺利拿下，打响一场开门红，我们中方团队直接掏出了一张王牌——严晓楠霸气出战。严晓楠目前在国际擂台可谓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他仅次于张伟丽，碾压其他一众的国际高手，是目前 UFC 女子草量级别排名世界第一。而韩方团队这一边也派出了自由练习跆拳道的美少女，比赛还没开始，他就狂言他会 KO 严晓楠，就是太不礼貌了。我觉得他跟我不是一个档次的。严晓楠可以说是十分的自信，连护具都没有带，双方的队长都在台下紧张的关注着。比赛中的严晓楠更是没有令我们失望，在不带护具的情况下，单方面吊打韩国的美少女，不仅多次把对手打趴在地，还让对手的鼻梁遭了殃，当场踢断。最终也只能以狼狈的场面收场，输掉比赛。这一下不仅让韩国团队颜面扫地，更是让韩国队长全亚律皱紧了眉头。不过赢得比赛的中国选手严晓楠赛后的发言却非常的谦虚，我也想帮助他慢慢提高，认真教他。而韩国团队为了扳回一城，也掏出了自己的王牌，一个重磅级选手，他就是金在勋。在接受采访时，他曾表示自己是日本山口组的成员，也就是混黑帮的。不过早在半年之前，他曾和我们的中国选手奥尔格勒有过一次交手，只不过当时输得相当的惨，不到半分钟就惨遭 KO。不过这一次他信心满满，表示自己是要为韩方团队扳回一城。而面对金在勋，中国选手张建军表现得丝毫不惧，在接受采访时也是相当的自信。一想准备让挨揍。好，观众朋友们，这场重磅级的中韩较量已经开始了。很好辨认啊，红色短裤张建军，而黑色裤衩韩国的金在勋。
这场比赛我们打金在勋的话是有着一个先天的优势，就是我们的中国团队队长奥尔格勒呀2次击败过他。所以说对于这个金在勋呢，他的打法跟风格都是很了解的，知道对方的弱点啊，他的命门在哪里。而且第一次交手的时候，奥尔格勒仅用了不到半分钟啊，把对手打得躺尸擂台。哎，这边奥尔格勒已经开始在不断的喊了，告诉张建军该如何行动。而我们注意看，韩国团队这边也没闲着，在给金在勋呢不断的布置战术啊，出一些个阴招、损招。金身的肉搏，一个是满身肥肉，一个是浑身肌肉，谁更强，那暂时不会多说了。张建军本身就是练习摔跤出身，所以说是有童子功的，贴身肉搏呀，完全不怂对手。好，双方的拼拳。2次输给中国选手，让金在勋呢不仅面子挂不住，而且在韩国黑帮的帮派内部啊，他的地位也越来越低，也遭受到了不少人的质疑。哎，严小南这边也在出招。在上场比赛啊，我们也看到了严小南的实力，将这个韩国的美少女打的是鼻青脸肿啊，那叫一个解气呀。好，进地面了，不过张建军形势不太好，他处于下位。其实相较于格斗来讲啊，张建军最拿手的并不是打拳击啊，他是一个健美的职业选手。所以说我们看张建军的身材呢非常的不错啊，肌肉块头非常的扎实。好，想锁腿，错过了一个好机会。毕竟是半路出家，所以说这个柔术啊并不是那么的顶级。我们看处于下位的张建军呢，在大口大口的喘着粗气，因为属于上位的这个金在勋呢，他太肥了，他甚至不需要出拳，只是压在我们的身上啊，就让人有点受不了了。哎，这边裁判终止了比赛，告诉张建军呢，应该是让他呢积极反击，如果再不反击的话，可能会判输了。这个裁判也相当出名了，可以说在世界上最大的格斗赛事，综合格斗赛事啊，你都能够看到他的影子。何伯迪恩，漂亮哇！前手有打晃，台下的中国团队已经相当兴奋了。哦，小心这一拳，张建军是轮空了。作为一个重磅级选手，拳头轮空啊是很危险的。我们看金在勋，哇，疯狂的打拳。我们看他这个不是打拳啊，这像这个野狗刨土一样，看起来很凶，拳头密度也很高，但是每一拳都落在了张建军的防守上啊。打了，但是又相当于没打。好，拳速慢下来，打累了，想靠一下休息一下，被一把推开。这下要换成张建军进行反击了。作为一个重磅级选手啊，刚刚一连串的输出，体能下滑是非常巨大的。也就是说，现在这个韩国选手金在勋呐，他没劲儿了。转勾前摆，连续的输出，好漂亮，有些晃了。两边团队都很兴奋，这才是拳法，全方位的立体打击，有击斧，有爆头，有左有右。
不行了，软了，这个时候已经软了。裁判介入，比赛结束。这是韩国的黑帮打手金在勋呢，第3次输给中国选手。我们看韩方团队和韩方的队长都相当的恼火了。没办法，这就是你们赛前欺负我们的下场。在那种场合我们不和你们斤斤计较，但是在真正的搏击擂台上，我们不可能手下留情，也不可能输给你们韩国人。好，让我们恭喜张建军赢得了比赛的胜利，也恭喜我们中方团队这简直就是吊打呀！再次恭喜，咱们下期视频再见。